愤世就会被吊死，但这种破规矩也就你们乡巴佬会怕，对我们响子帮来说屁用没有的。哎，前些天老子一个人砍死17个放汉，都没有人来敢找我麻烦啊。真的吗？我骗你个嘎娃干啥呢？当时我手起啪刀落，17个人眨眼间全被我砍死了。当然呢，我妈也付出了一些代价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行走江湖，受伤乃家常便饭。算你妈走运，现在我们帮派人手紧缺，想不想加入？想。行，以后跟着我，不用管那些破规矩。不过掌柜，有你先得交些入帮费。我的哥呀！客官，里面请。哎呀，客官要住店吗？啊，不急，我先说点事儿。我到这儿来是要找个逃犯。哦，我知道他现在就在赤沙镇，或许他就在你们当中。已经全都给你了，你把我放挂上。你是谁？哇，箱子吧，箱子吧，箱子吧，摸头不哭。哎，小心，别乱摸脏东西。老板娘，一间上房。啊，呸！原来是个孬种。阿来，送贵客上楼。知道了，娘。大侠，行李交给我吧。大侠，这边请。让我来吧。小兄弟，慢点儿。啊，有个事儿忘了说。我要找的人，腰间有文蛇。谁要是有线索，记得来找我，必有重谢。怎么办呀，相公？啊？哦，这水又用光了。自从常贵人建水坝，掌控了水源，我们就只能高价跟他们买水用。客人越多，反而赔的越多。这几天赚的数还不够缴税，还差多少？还差2000钱，10天内凑不齐的话，就只能把客店充公了。我这就去求常贵人。可是相公，我们之前求了这么多次都没用，常贵人摆明了就是要针对我们。甭担心，我能处理好的。切，你能处理好啥？阿来，哼，常贵人会听你的。客官，您要出门吗？掌柜，听说你们赤沙镇以温泉闻名，但我怎么没见着啊？哦，我刚好要过去办事，不如我送你一程吧。那就有劳掌柜了。不妨事。小兄弟，哎，我儿子就托给你照顾一会儿了。傻小子，小孩子泡温泉会生病的，回来给你带好吃的。那我要吃面条。大侠慢走。来。客官，这衙门院内便是镇上唯一的温泉。唯一？你们镇不是以温泉发迹的吗？怎么只有一处？自打常贵人被派过来治理赤沙镇以后，便把镇上其他的温泉全堵了。因此衙门内的温泉不但价钱贵，还有个规矩。你忙你的去吧。
个枣还跟我讲规矩。抓人的，天下寻心，皆为利害。小孩，我看你爹不是普通人。我爹不是普通人，他是太原人，小七是长安人。哎，不是啦，我是说你爹看上去那么厉害，一定是个大侠吧。哎，小孩，跟你爹说收我为徒好不好，咱们一起闯荡江湖。麻烦，被笨蛋缠上了。你不是也有爹吗？还有那么漂亮的娘。我也想有娘。我爹，呸，他就是一个孬种。说了多少遍，常贵人是不会见你的，死心吧。还请公子帮忙通融。再不管就不只是打脸了。不许胡说，总有一天你会明白他的。是他不明白，镇上有本事的都去做常贵人的手下吃香喝辣的，是他没出息，所以我要快点变强，被常贵人赏识，这样才能撑起这个家。
小孩，是不是我帮你爹抓到妖剑文蛇的人啊，他就能收我为徒啊？常贵人那帮贴身护卫个个都是高手，有些是他的旧部，有些是犯过案被他招揽过去的，你爹要找的人肯定就在里面。他们是我招来的好手，但是没有你要找的人。想必你来此之前已经打听过了。我来赤沙镇之前，镇民为了争夺水源斗得鸡犬不宁，人一旦没有规矩管着，就跟畜生没有两样。爹爹，好了。如今镇民安分守己，镇子欣欣向荣，这便是规矩的力量。到这里的所有人都得守规矩，就算是我都不例外。我不在乎你的过去，也不会去探究。不过你是位人杰，我很欣赏你，干脆留下来跟我吧。凭你的身手和胆色，跟我一起把镇子打理好，你能赚到的可不只是那点悬赏金，如何？听起来不错，可惜我这人天生爱逍遥自在，寄人篱下的日子过不惯。告辞。爹爹，就这样放他走吗？刀马，我定要得到你。你这是？刀客，我要是告诉你双头蛇是谁，你能分我多少？那得看你的线索值多少。我需要钱，要保住客店，我至少需要2000钱。刀客，我问你，双头蛇要死的还是活的？我只要人头。好吧，我就是双头蛇。人，三人，儿子，你在哪儿？人，什么人？出来吧，别怕啊！爹知道练我辛苦，爹不怪你，跟爹回家吧，人。随镖和随镖头，有人花钱买你的命，我疼，疼！别怪我，我跟你无冤无仇，只想给我儿子赚点钱。小娃儿，别害怕，马上就让你跟你爹团聚。你要是化成鬼，可不要找我儿子讨命，要找就来找我。文蛇为证，我的名号是双头蛇。我的人头你就取走吧，我只求你能分一半赏金给我家人。掌柜的，是常贵人指使的吧？是要再掂掂我的斤两吗？为何不信我？文蛇双刀为证，我就是文。一个人做了半辈子的杀手，戒心便会成为本能，这么简单的一招都接不住，就别冒充高手了。早点去睡吧。大侠，你终于回来了！大侠，我可以帮您找双头蛇，请您收我为徒。这点心是照顾我儿子的谢礼，有劳你了。小七，醒一醒。这小子。
行，给我吃，咱们上房再吃。给我吃，给我吃。来。走，回房。喂，别抢，回房再吃。我回来了。相公，谈的怎么样了？别担心，我会再想办法。你哪次想出办法了？每次都是两手空空的回来，还被人做成那样。你怎么能这么跟你爹说话？我说错了吗？他算什么爹？算什么一家之主？我受够了！阿兰，你要去哪儿？放开我！你这个窝囊废！我想去哪儿就去哪儿，我就是不想看见你。阿兰，你没事吧？阿兰。我来是替爹爹知会你们，今天不缴清税款，你们就得把客店充公。期限不是还没到吗？给我住嘴！刁民，找来那么一位高手，不就是想造反吗？什么抓捕逃犯，都是掩人耳目。以为我们不知道吗？来人，把他们抓起来，剩下的人上楼。你们要干什么？让那粗鄙的莽夫干什么？见不着明日的太阳。是。这点心是哪儿来的？好好吃啊！捡来的，下次再给你多捡点。不要说，公子冤枉啊！楼上的人跟我们根本没有关系，请公子放我们一条生路吧。过几日我定能凑齐税款。你这木鱼脑袋还真是什么都不明白呀！我告诉你，常贵人早想将你们客店改成驿站，断水增富就是为了让你们识趣。就算你交上税款，你们一家还是得给我滚。给了你这么多机会，可你们就是死赖在这里，还说不是想造反。今天我就要把你们这群逆贼一并铲除！动手！你们打我、骂我、气我、辱我，怎样都可以，但是不准碰我家人一根汗毛。莫听话！垂死挣扎罢了，要给我砍死他！上！这个人是谁？刚才真是失敬，那么咱们继续谈买卖吧。
家糊口。生平第一次杀人，代价是一碗汤面。成为令人闻风丧胆的杀手是多年以后的事，一直到我接下了武威镖行的买卖，遇到了那个孩子。小娃儿，你要是化成鬼，可不要找我儿子讨命，要找就来找我。我知道我早晚都会有报应的，我以为我再也不会提刀了。你别乱来啊，我可是常贵人义子，你敢伤我，爹爹不会放过你的。你别过来。表哥，事到如今，赤沙镇已经没有我们家的立足之地，我死了以后，求你把赏金分给这孤儿寡母，让他们有个安顿的法子。如果你答应，我的人头就给你。真奇怪，你凭什么信我？你也有孩子，而且你是个好父亲，我看得出来，我却从来都不是。爹，我的双手沾满了鲜血，无论是何种下场都是罪有应得，但我妻小是无辜的，我想至少在死的时候给他们留下点什么。本性是露出来了，可惜反应还是很钝。你在搞什么鬼？啊，爹爹，爹爹，这群刁民聚众造反，一定要把他们统统吊死！常贵人，你的手下三更半夜入室杀人，是你下的令吗？是又如何？不是又如何？若是你下的令，那你我之间便无话可谈了。若不是，那便是你这条狗擅自惹事，他就交给你处置吧。爹，爹救我！我倒要瞧瞧你的规矩，是不是真的没有例外？若没有例外，你能为我做什么？为铁面无私的人做事，好像也不错。我会考虑。爹爹饶命啊！如何，刀马考虑好了吗？不着急，还可以再调高点吗？好，我就再给你点时间考虑，把另一个罪人也押过来。行行，我这条烂命死了有点价值吧。大侠，请你救救我爹吧，求你了。别傻了，我来这里就是为了杀你爹，我不是什么大侠，只是一个镖客。哎呦呦呦，可真是孝顺，再调高一点儿。二来，不要难过，这是爹的报应，因为爹的罪名太沉重。爹，我错怪你了，是我错了，爹，你撑住，不要。
我想好了，取人头总归是要亲自动手。没错没错。道猫，你在耍我吗？当然，首先我讨厌鬼子，不过更重要的是我讨厌屁股下巴。哎，摩托车，没死的话就拿上你的刀，我不杀手无寸铁的人，不过我们的账稍后再算。慢着，他们杀了，放开手脚，控制账。别怕，闭上眼睛数数就行，数数你会的。自己动手了，刀马，你这种人历来只有两条路可走，一副好身的富贵路，或者死路。我给过你机会两次，不过没有第三次了，我现在就要让你知道辜负我的下场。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。屁股下巴二对一嘛，无所谓，来吧。哼，不只是你，每一个都是二对一。双头蛇，准备好受死了吗？抱歉，镖客，为了我的家人，我已经不想死了。咱们就看看，谁能站到最后吧。一刻都没法喘息，直到死的那天你都会后悔。为什么当初不走我给你的路？路不是别人给的，是自己闯出来的。那个小孩看着他父亲死的时候也是这种眼神。幸好我没有杀那个小孩，幸好我回家了。Ha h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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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
求你了。拿了死人的东西是会遭报应的，没错吧，刀马？老板娘，结账了。我要找的人，看来不在这个镇子。没事，总会有法子的。那咱们会像那个屁股下巴说的，从此要一直逃命吗？有爹在，你啥都不用怕。